养猫的人一听毛鼻支这三个字头就大了，为什么？反反复复打喷嚏、流鼻涕，甚至咳嗽、眼睛流脓得了这个就等于得了个不治之症，这是完全错误的。我今天就从猫鼻支的来源，为什么反反复复，怎么去处理是比较合适，预后怎么去预防，一起说一下。今天先说第一点，来源。其实单纯意义上的毛鼻支是比较少见的，也就是单纯的疱疹性感染很少见。因为猫科动物自身的原因它终生会携带疱疹杯状支原体一种或者几种。这时候咱去医院做 PCR， 也就是口腔影像的时候，就能看到有一种或者多种的致病微生物一直存在于它身上。健康的猫咪，它完全可以压制住这些致病微生物，不发病。当受到温度突然的变化刺激，或者是自身体质比较差，比如说做一个绝育手术有外伤这些情况下会导致它自身对这个致病微生物的压制减弱。这时候这些致病微生物上行开始侵染它的呼吸道，再往上侵染了眼睛，就反复出现了这些症状。所以这才是咱们所谓的鼻支的根源。明白了这个原因，咱去对症处理就没问题了。下一期咱就说怎么去处理，遇上这个不好解决，给我留言，我来帮着处理。